Nurse， 很高兴这么多年来跟你有机会去共事，你是一个非常好的人。那今天的、我们大家也很高兴你找到 Jenny 这么漂亮，而且又这么 nice 的一个女孩子跟你共度此生。那我们大家都很祝福你，然后希望你们两个有一个很好很好的未来。那要努力工作啊 ，OK， 谢谢。Hey, Norris and Jenny.Congratulations to both of you. Hey, Norris, looks like you got a winner. Thanks. Great. 茂哥，三弟祝福你百年好合。Norris， 这是你今生做过最对的事情，恭喜恭喜恭喜！所以你终于结婚了，我们很高兴。那虽然我们不能像以前一样这样常常聚在一起，但是我们都还是。真心的祝福你在以后这个在这个新的家庭里面能够非常的幸福快乐，那别忘了有时候还是要继续出来跟我们来混一下。好，帽子哥祝福你，早生贵子，赶快生一个小 Norris 跟伊人一起玩。恭喜Norris 再一次的Norris 和 Jenny 再一次的恭喜老爷贺喜夫人，很高兴你请我们大家过来这里。还要记得，因为这次没有表演，所以你还欠我们一场哦。Rock， 换下一位。好，先啊，对。Hey Norris， 还有 Aaron 的姐姐，恭喜你们啊、终于终于很开心的在一起啊、希望你以后冲浪的时候。可以把你的老婆带来一起到海边一起玩 surf to live， OK OK。 Hey Norris 还有 Jenny， 虽然我跟 Norris 认识不是很久，可是对啊，很高兴你说我是你认识的最好的一个鼓手，这样子曾经最好的一个鼓手、哦、真的吗？所以呢，我也深深的祝福你们，希望你们以后就是非常的开心，以后永远开心。谢谢，谢谢。Rock on， congratulations guys。帽子根跟叶叶，恭喜你们，希望你们接下来都能够非常的幸福快乐，然后开开心心的。不要。虽然没有了自由，但是有了幸福也是一个快乐的事情。祝福你，加油，赶快生个小孩吧，真的祝福你。好，就这样子。兄弟啊，那我表妹就交给你了，就这样了。 OK， 谢谢了。Hello， 正义 Jenny， 很高兴能够来参加你们的婚礼，也很高兴的看你们有钱能够终成眷属，步上结婚这个旅程。那我衷心的祝福你们，在往后的每一天都能够开心的度过，也能够携手半老，然后享受你们人生每一天，然后珍惜对方。好，小 David。Hey Norris， Hey Jenny， Congratulations， a pleasure to attend your wedding， and just hope your love lasts forever， and I know it will， and have a great night。Okay, Norris, you're the man. May God bless you from Zion. Okay, 我认识正义跟 Norris 他们一起在一起的时候，七八年前吧，我们一起去天人认识他们的嘛，然后他们两个之后就在一起了嘛。你刚才说正义跟 Norris 吗？哎，正义跟 Norris 还有 Jenny。我还没醉，有点懵了。对啊，那正义的话就是我刚来美国，其实他是我第一个朋友。我来美国96年的时候就来了，那现在很久了吧？我跟他17年了。对，那到现在他要结婚了嘛？那当然是祝福他，那希望他开心，也希望他老婆以后可以让我跟他去冲浪，让我们开开心心的，对不对？然后他就会更开心了。回去的时候呢，对不对？就会对杰尼更好了，对不对？谢谢，对不起，学着讲没有问题，可是是可以的。然后我要讲什么？啊，你
不讲完了吗？哇，还没有啊，我还讲什么？啊，你还没讲完啊？刚开始而已。刚刚是在录是吧？对。现在在录，还在录。啊，还在录，那就继续讲啊。让我想一下。当然，希望他们两个结婚以后呢，可以开开心心的，大家一起都可以继续出来玩。那就真的开心就对了。嗯，就这样。这样子会有帮助吗？这样子真的不会有。不，基本上就是这样子，就是说，就是说祝福的话，基本上别人都已经讲完了，所以我也没有什么话，没有，我已经想不出什么新的东西来可以超过别人了。反正就是长长久久，反正就想结婚快乐。Jenny 结婚快乐 ，Norris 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Norris Jenny， 恭喜你们结婚，今天婚礼很棒。然后，希望你们可以很开心，然后幸幸福福的一起走下去。然后，Norris 你要对 Jenny 很好哦，老婆第一，恭喜。OK 好，Norris 哥，终于等到今天了，祝你永远快乐，要幸福哦，加油。Norris 还有 Jenny， 很开心看到你们今天那么开心，有那么多人来祝福你们，你们结婚。那我们以摄影师的身份来参加，也很开心看到那么多人为你们笑得那么灿烂，所以恭喜你们，希望你们接下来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、幸幸福福的过一辈子。谢谢。OK， 所以就从很久以前就看你像哥哥一样。I hope it's always like that till the end. Hello, Norris. Just want to say congratulations. Wow. Very nice wedding. Liked it a lot. You got a really nice bride there, so take care of her, okay? Hello, Norris. 曾毅是我的好兄弟。不管怎样，以前挺你，以后永远都挺你。Good. 曾毅这个人对我来讲不能用朋友这两个字来形容，其实他是我的兄弟，可以说他是我的大哥。从小他就照顾我，我无聊的时候他陪我玩，跟我谈谈话，我饿的时候他买东西给我吃，我想要学什么他都会教。这也不是说一两次的事，这个是长期以来都是这样。我可以说如果没有正义这个人，都没有今天的我。我很感谢你正义，谢谢。人说三十而立，哥哥祝真的很高兴你踏上人生的第二个旅程。那婚姻呢，就像两个人拖着幸福的旅行箱，若是其中一个人松手，就绝对拖不下去。所以无论如何，一定要两个人一起拖到最后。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一定要坚持到底。我在这里祝福你们。Jenny， 我算应该叫你，你应该叫我舅舅才对。在这边祝福你们，这个天天开心，天天快乐，美满幸福。OK， 我带奶奶，还有宝妈，还有小宝，还有毕家所有的任何人，祝福你们新婚快乐，拜拜。正义，今天是你结婚的日子，我们都很高兴，祝福你。大姨妈哈，就把你当成自己的儿子一样。我们知道你今天跟Jenny结婚哈，成家，好好的过日子。有事情，大姨妈的家永远为你开着。OK， 祝福你们。OK，Norris、Jenny， 很高兴。今天来参加你们的婚宴，从小就看你长大，愿你我们能大大的祝福你们，祝福你们。So congratulations and then hope for the best and you know you're my brother and I'm your brother and you know, brothers for life. So I love you, bro. 正义啊，现在结婚了，是大人了，那现在呢Jenny 呢也到我们家来了，好好的对 Jenny 那能够带 Jenny 能够归回信主，那是我最高兴的愿望好，妈妈祝福你们好。
要不要简短就讲讲两个人？Jenny 哈，曾雅，那个一下成家了哈，那个夫妻要好好的过日哈 ，OK。那好好的生活，有什么问题的话再小小问题就好了 ，OK， 这样子哈 ，OK 吧。OK， 谢谢大家来，就这样啊。那很高兴啊，大家能够来这边。那我会，等一下，我一直被大家访问的。OK， 谢谢大家能够来，然后不管怎么样，我真的很欢迎你们，然后参加我和 Jenny 的婚礼。之后还有很多路要走，也不知道怎么样，婚礼只是一部分。那真正是婚礼之后的生活，谢谢你们大家，谢谢，就这样。Jenny Norris， 今天非常高兴来参加你们婚礼，大家公司的人全部来这边，大家也非常开心，希望你们可以希望你们可以可以什么？可以婚姻幸福啊，婚姻幸福美满。好，谢谢。OK。耶稣，希望你从今以后可以非常的幸福。然后我是代表台湾的人来，然后台湾的人很爱靠北靠木，然后。收音好，可以帮我消哈。反正就是大家都是载着满满的祝福，让我寄托给你，然后希望你可以好好的，然后也希望帽子哥可以一辈子对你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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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好，谢谢。可以 ，OK， 够。哦，耶耶，好幸福哦！你今天好美丽哦，祝你跟帽子哥永远都幸福，然后。就是 you know， 就没话讲了。然后就是那个你家的那个客房，麻烦就是把床铺好，可能是拉拉要搬过去咯，就是每次回妈妈家的时候都会过去住一下之类的。然后还有什么？那就等一下 speech 再讲好了，要不然今天你知道脑力不够。再见。夜夜，就是祝你幸福快乐，然后希望帽子哥好好照顾你。然后有空顺便帮我洗个车，然后就是一路走来看到你们这样子很开心，然后我也看到就是帽子哥对你的认真跟就是 true love 之类的，希望他就是可以一辈子都这样子对你，那我们这些做好朋友的就是也可以放心了。就是我可能没有办法咯，所以拜拜。就是夜夜跟帽子哥，就是我的衣服快要爆炸了，就是有点崩，然后脚也快烂了，一切都是为了你们，但是就是整件事就是做得非常非常的开心，因为看到你们就是这么幸福开心快乐的样子，让我知道就是 true love 是真正存在的，然后就是多喝点灌醉自己，然后赶快生个孩子之类的，然后就是 oh no 帽子哥你来了，就是帽子哥要入境一下吗？什么那个？就是 N word 不要出来 OK， 然后就是祝你们永远都像今天一样开心快乐，然后早生贵子。我没有喝吗？还没，就酒都退了。然后，我又多加，可以多喝一点。就是希望，就是希望我也可以找到，就是像帽子哥这样子的一个好男人。然后我也会努力的学习，像做一个像夜夜这样子的好女人。然后 minus 那个脸臭 ，OK。然后可能就是有点长，就是 OK， 拜。OK， 拜。就祝你们，祝你们就是永远幸福。谢谢。姐姐 Norris， 祝你们幸福快乐。Congratulations on your weddings。已经有点等不及待可以 no 抱抱 nephew 了，或niece， both good。听说妈妈刚才在讲的时候没有准备，然后就哭了。然后其实我也没有准备，我是今天才听说的。不过真的为你很开心啊。
我希望我以后结婚的时候也可以像今天看到你这么开心。然后，那也差不多就这样子了，也不知道说什么，就 I love you， 谢谢。小珍 Norris 爸爸妈妈，恭喜你们，也祝福你们永远的幸福快乐。要彼此相互的，除了欣赏对方的优点以外，也要彼此相互的容忍对方的缺点。小珍 Norris 妈妈，恭喜你们，再怎么舍不得，真的是也全部变成祝福了。祝福你们。就是可以开始吗？就是谢谢大家来，然后今天玩得很开心，然后希望大家也玩得很开心，就这样，谢谢。谢谢各位能够参加我们的婚宴。那之前我已经讲过，你已经路过了，你回去找。OK， 对啊，谢谢你们，谢谢，敬礼。好，耶，我们结婚了，我们很开心。可是我们要盯住，我们要有水准，最高品质。最高品质。对，静悄悄，对，没错。哎呀，你有当做同居呢。OK， 谢谢各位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Yeah。